恭喜你。谢谢你，好漂亮。我有话跟你说，那你先说好了。其实已经有人比你先到了。相遇。到我身边，带着微笑，带来了我的烦恼。我的心中早已有个他，我怕比你先到。
教会就比刚刚的妹还要棒吗？当然，教会的比这里更棒哦。那我跟林佳慧。你们的真爱在哪里呀？就在